今天要来分享一下，现在洗车很方便啊，都有这种电动的泡沫机，放泡沫水，然后这边一打就可以喷出泡沫了。现在这种都很方便，它有时候会故障，有些人可能会故障它的电系、电池的话，可能你要从这边去处理。那故障喷嘴的话，你要从这边去处理。其他部分都不太会有什么故障啊，除非你去摔到。好，那假设说你今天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它打气的时候会有这种怪的声音，晃你的这个机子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它里面会有东西在里面跑来跑去的声音。那经过我研究之后，我发现就是要把这个去拆开来去维修这个里面。那么记得你要拆的是上面这4个螺丝，不是侧边的这一个或是这一个螺丝哦。这个的话可能就是要更换它的这个电池的系统的，好，才会去动到这个地方。那我们一开始把壶身拿起来之后呢，就是要从上面4个螺丝把这个螺丝拿起来，接下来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打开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把按键拿起来，你会发现原来有螺丝脱落了。你会发现这边这个螺丝它脱落了，有2个，可能因为震动的关系导致它脱落，然后2个螺丝就掉下来了。那我们要处理的方法也很简单，就是要把螺丝锁回去而已。但是这个角落其实真的非常难去锁它，所以你可以像我一样，用一个小的螺丝起子头放在里面，用手压着，然后用老虎钳慢慢去转，去把它锁进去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有更好的工具，当然用更好的工具去使用，但是没有的话，就只能用这个方式慢慢的把它锁进去。锁好之后，它当然运作就正常啦。摇晃起来也就没有异音了，然后我们就要把上面这个开关按键呢，首先把它安装回去，慢慢的推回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它的上盖呢对准，把它安装回去，接着再把螺丝一个一个把它放回去，然后把它锁紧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这样子它维修好了，好，摇起来都不会有那个奇怪的零件的声音，然后打气也都正常了。好，这样就 OK 咯。